一次偶然的感冒，竟然让他咳嗽长达半年。咳嗽到什么程度啊？咳嗽到窒息的那种程度了。他脾比胃的功能要弱一点，吃得进来，运化不开。常年从事呼吸道疾病研究的广安门医院的边永军主任认为，现代人大多数的咳嗽都与脾胃虚寒有关。中华医药将邀请您关注五脏六腑皆可治咳。一颗平安心，百年益安宁。本栏目由益安宁丸独家冠名播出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华医药节目，我是主持人董丽萍。中医讲究避风，有避风如避箭的说法。中医认为，风乃百病之始。2018年的寒冬，家住通州的老杨就体会到了风的厉害，因为受了风邪，导致他咳嗽不止。竟然咳了大半年，最后花了几万块钱治病，仍然咳嗽不止。找到中医看病的时候，给他开的中药竟然不是清肺的，而是调理脾胃的。老杨觉得很奇怪，我久咳不止，不是要治肺吗？怎么去治脾胃了呢？我的脾胃挺好的，很能吃，没病呀。可是更神奇的是，就是这副调脾胃的药，吃了不到2副，竟然咳嗽好了一大半。那这到底又是怎么一回事呢？2018年初，家住通州的老杨得了一次感冒，他清楚地记得那一天正好是腊月的23。俗话说，腊七腊八冻掉下巴，天气特别的冷。老杨因为穿得少，他感到一阵阵的凉风嗖嗖地往衣服里灌。我还担心，我说这么凉气儿，我别再感冒啊！果不其然，3天以后就有点发低烧，扁桃腺加上上呼吸道就发炎了，看着出气就有点费劲咳嗽。大概过了1个月，老杨的感冒终于好了，但咳嗽却加重了，嗓子里总是发痒，还发出一种呼噜呼噜的声音，并且开始咳痰。刚开始的时候咳黄痰，过了几天又变成了清痰，咳嗽的也越发厉害了，甚至咳嗽到了窒息的那种程度。痒咳说明它有一个外邪呀。中医说，有一分咽痒，就有一分表症，就说病邪还在身体里面，偏于表浅的阶段，还没有入到很深。我们看痰，一个是看颜色，第二是看它的质地，就是稀的、黏的，和白的、黄的这是我们看痰的这个4个要点。这种黏的痰和黄的痰都偏热热性的这种病人呢，那就是少吃上火的东西。白稀痰正好是我们说它属于跟黄黏痰反过来的嘛，它一般偏寒的、偏湿的，这种情况多。它反过来呢，可以吃一点这种能够化痰湿的。咳嗽到什么程度咳嗽到窒息的那种程度了。什么中医西药中成药中药的中成药，就大学药店卖的药都吃遍了。各种治咳嗽的西药和中成药，老杨都吃了个遍，可咳嗽一点没见好，怕是什么恶性病。老杨去医院拍了胸片和 CT， 结果也没发现什么。从腊月23到第2年的4月中旬，老杨整整咳了4个月，尤其是在晚上6点到9点的时候，咳得尤为厉害，甚至连晚饭都吃不下去。晚上6点到9点这个时间段呢，从时间上来讲，其实和肾经的这个循行有一定的关系和肾经、三焦经。那么肾经和三焦经呢，正好是主人体的这个水液代谢的我们说肾呢，它是主水液的下缘嘛，把水液往外排的。这个三焦呢是水液的通道。对于像老杨他属于这种痰湿型的体质，或者说这种寒湿型的体质。对于这种寒湿或痰湿体质的人来讲，那么到了这个膀胱经和三焦经循行的时候呢，它的这个负荷就会比较重，就会在这个时间段导致人的这个咳嗽加重。吃饭都吃不着，后来我住院嘛，我就住院了，弄了是12天，咳嗽也不见好，
最后定论是变异性哮喘，给我定的这个。5月份，老杨要去德国出差，心里想着，也许换个空气好的地方，说不定这咳嗽就好了呢。住了3天，依然不见好，而且咳嗽变本加厉了。原先这咳嗽它是有时候也是间断性的，白天少，就晚上6点到9点还是最严重，基本上一声接一声。到德国以后呢，白天也咳嗽。一个普通的咳嗽，竟然让老杨咳了半年。片子查了又没有问题，可就是吃不下饭，也睡不着觉。晚上睡觉就是那个，不说使一卷手指也差不多，早上起来扔一地，那个咳嗽还有粘液，对，必须吐出来。我感觉后半生这病根了。第二个的话，也很可能命中于咳嗽。说实话，老杨当时心里并不相信这个咳了半年的咳嗽，中医能给治好，但是又没有别的什么办法，只好去试一试。当天晚上就吃了一副，没想到这咳嗽竟然好了一大半儿。这一宿他难得的睡了个好觉。哎，我说怎么药怎么那么神呀？这就一副药，这就一副药，头一剂啊吃完了就见，就这黏黏糊糊痰就没了。你看老杨他一进来，先给你一个脸色啊，脸色这个虚虚胖胖的，感觉有点像类似浮肿那个感觉啊。第二呢，他脸色你看是黄白的，啊，不是那种红润的脸色。这种苍白的脸色呢，就提示这个人是肺气容易虚，或者体内容易有寒。这样的话，他就这个阳气啊就容易弱，阳气弱呢就容易生湿浊呀，容易产生内寒呢，有这种倾向。第二呢，你看老杨胖胖的，脖子比较粗啊，脖子粗下壳我们叫下巴短的人，特别容易打呼噜啊。他这种人呢，就属于中医说的这种脾湿浊重的这种体质啊。那么这种湿浊重呢，他阳气就是不容易升起来。阳气升不上来呢，就有什么问题啊？容易犯困。老杨的这次看病经历，让他感到中医的用药真的是太神奇了。其实从中医的角度看，这就是对症下药。老杨呢，就是因为吃得多，不知不觉中伤了脾胃，所以一旦遇见虚邪贼风，内生湿浊，便会久咳不止，竟然咳了半年多。这就是中医讲的肺不伤不咳，脾不伤不久咳，肾不伤咳而不久喘的道理。也就是说啊，邪风伤了肺就会咳嗽，脾胃不好就会久咳不止，而如果咳的时间太久，伤到肾的时候，就会连咳带喘了。好了，我就对这事儿就特别好奇呀，因为这时间太长了。老杨在网上查着药的时候，发现除了杏仁是止咳化痰的，剩下几味药似乎都是调理脾胃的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我来弄了，说行，就开了开，吃完了，就现在目前这种状况，在过去根本就做不下来，说这事儿。在中医看来，世上没有无缘无故的病，所有的病都跟个人的生活习惯有关系。由于这次的惨痛教训，老杨很想找到咳嗽的根源是什么。医生认为，老杨的咳嗽首先跟他的体型有关。今年61岁的老杨，身高1.71米，体重达到200斤，肚子也比较大，而且不爱动，尤其是他的脖子比较粗，有呼吸暂停综合征，这些都是他咳嗽的原因。我一坐啊，早上起来就坐着，一直能坐到下午5点。你看我这胳膊，就拄办公桌拄的，因为胖嘛，就出气特别错，我跟人旁边待着吧，说你出气怎么那么粗啊？就是出气错。夜里边呢，睡觉呢也有这个呼吸暂停那个综合症，而且这个呢我也看过，就是不呼吸呢，长达1分钟。我们还记得老杨曾经大口大口的吐粘痰，咳了半年，吐了半年，这粘痰
是不是也是一种变相的排湿呢？让老杨不理解的是，这咳嗽了半年的病，竟然和自己的体型脖子粗有关。脖子粗的人容易打呼噜，这种打呼噜本身呢，因为你想，你晚上睡觉不停地打呼噜呀，就像你老使劲嗓子说话或者齁着嗓子说话一样，你的咽喉的压力也特别大，声带的压力也大，所以打呼噜的人大家都有个感觉，早上起来嗓子特别干，容易嗓子哑。第二呢，打呼噜的时候呀，它还会从西医上来讲，会引起胃食管反流，因为打呼噜的时候，它吸气的时候气进不来。气进不到肺里面，你肺又是张开的，这就容易把肺里的这个内容物啊引流到嗓子来，会加重胃食管反流。所以胃食管反流呢，也会刺激嗓子，胃酸呐、或者胃里面反上来的这种酸性气体啊，也会刺激嗓子。还有这从中医来讲的话呢，就是一个胃气上逆嘛。所以说，对于这种脖子粗的人来讲，一定要治他的胃。看来老杨的咳嗽还真跟这个胖有关系，他是吃出来的咳嗽。今年61岁的老杨，在21岁的时候曾经做过厨师，而且一干就是10年。参加工作以后呢，你当厨师啊，你不知道哪个菜什么味儿，你怎么做呀？你是什么都得吃啊。尽管老杨后来不做厨师了，但这个爱吃好吃的习惯却一直保留了下来。我们2个人吃涮羊肉能吃7斤半涮羊肉，就是正经八百羊肉。2个人吃饭去，一人一只烤鸭，4个凉菜，面条汤，我们俩喝一盆。我吃饭的时候都一般人都给吃含糊了。我们上八二公馆吃饭去，就吃那螃蟹都堆的啊，就是桌子这么高嘛，就是螃蟹壳堆面都看不见人了，我还吃了。得了，你别吃了，都这样，食量太大了。甚至我控制了1碗米饭，我不控制2、3碗饭吧没问题，只要你不端走，我就一人老坐那儿吃，也不知道饱。这张照片是老杨21岁的时候照的，那时候他才124斤。当年的英俊小伙，如今已经是大腹便便，体重达到了200斤。这跟老杨的爱吃和好吃有很大的关系，而且他的口味还相当的重。医生给老杨的诊断是，因为胃虚导致的久咳不止。老杨非常奇怪，这咳嗽不是该跟肺气虚有关系吗？怎么还跟脾胃联系上了呢？而且他觉得自己的胃口这么好，这么能吃，怎么还脾胃虚了呢？他这个情况，他叫胃强脾弱，他的胃相对来讲比脾的功能要强。我们说脾胃啊，脾是主运化的，就是主消化的；胃呢是主我们叫受纳嘛，就像一个容器一样接受的。它胃的接受能力比较强，可以吃进来比较多啊，胃口也很好。但吃进来之后呢，它脾比胃的功能要弱一点，吃得进来，运化不开。那么运化不开怎么办呢？这食物就会转化成痰湿了，所以它显得虚虚胖胖的。我们叫脂肪多嘛。那么我们说呢，这个咳嗽的时间长短呢，咳嗽时间越久，越提示它脾胃可能会有受伤的这种可能性。所以有一句话叫“脾不伤不久咳”嘛。老杨的久咳不止，属于中医的脾胃虚寒。而家住山西平顺县的老张，从8、9岁就开始咳嗽，而且一咳就是18年。老张在25岁的时候，听老人们说用野党参泡酒能够止咳，便也试着喝了一段时间。没想到咳喘的毛病果然好了，这让常年研究呼吸道疾病的边永军医生十分不解。他决定亲自去看一看老张是什么问题，是否也跟脾胃有关。这就是老张家。老三这忙什么呢？这是？看看吧，我捡出来吧。当边医生来到老张的家里时，老张正在自家的地窖里干活。一个常年咳嗽的老人，身体很是虚弱，地窖阴冷潮湿，极易诱发咳嗽，又怎么可能在地窖里爬上爬下的呢？看来他的咳嗽是真的好了。那他到底用的是什么方法呢？其实在山西平顺，用党参泡酒补气的方法已经流传了很久。
当地百姓会将挖出来的野党参用高度白酒浸泡以后饮用，这已经成为当地的一种养生习惯。老张大概是从20多岁开始喝党参酒的，每天中午他都会给自己倒上一小杯，拌着饭菜喝下。当喝到2、3个月的时候，他突然感觉自己的肚子开始微微的发热，喉咙里也是热的。我就是喝泡的这好酒，就是就喝的这好酒啊，这就是你喝的党参酒啊。那么这老张呢，他本身呢是一个，我们说他是一个偏于这种脾气虚寒的这种体质。那么他吃了党参之后呢，能够起到补益脾气的作用。那么脾气充沛了之后的话呢，他因为气虚而生寒的这种脾胃的现象呢，就能得到一定的改善。所以说呢，他喝了党参，这个党参因为经过酒的这个提纯之后呢，它的药力会更加的迅速。所以说呢，吃过之后呢，它能够在一定程度上补益了脾胃这个脾气，脾气足了，那脾气就不寒了。喝完酒总是感觉身上暖暖的，挺舒服。老张就这样坚持了1年，渐渐的，他发现自己好像真的不咳了。我加上喝上这个肚子就发了炎了呗，肚子发热啊，泡了这个党参就发了炎了，不弄下来加上这个发炎，我喝了我有1年半，我都来加上来不喘了，加上来这个上能急了也来。党参泡酒最适合的人呢，还是一个肺脾气虚的病人。比如说前阵儿就是也是见到过一个就是一个慢阻肺的病人。这个慢阻肺病人呢，他就是一个典型的肺脾气虚的。有什么特点呢？上来以后啊，跟你先说话的话，你一听这人说话怎么有气无力的啊？说这话呢，总是觉得说半句话要缓一口气才能再接着说下来。再一个呢，他说他这个肺脾气虚有什么表现呀？他这个肠胃功能不好。他说他呀。每天吃饭呢，不算少，但是一吃完饭以后肚子就胀，啊，容易肚胀，肚子一胀呢就觉得憋气，气上不来，容易喘，啊，这就是一个肺脾气虚。我们说呢，脾气虚有2个表现，一个呢是不爱吃饭，就吃不动了；第二呢，虽然说能够吃得进来，但吃完以后它运化不开，肚子胀，容易拉稀，啊，大便稀，啊，这些也是一个脾气虚的表现。老张自己都觉得奇怪。这咳嗽折磨了自己18年，怎么喝了野党参泡的酒就好了呢？自己到底之前得的是什么病？看到边医生来了，老张马上让边医生给自己诊断一下。你看他舌苔，舌头胖胖淡淡的，上面有一层白白的苔呀。这种白苔为什么会产生白苔呢？就是因为身体我们那个肺气虚寒之后呀，这个水液它化不开，造成痰了。所以这个痰呢，就是淤堵在我们的肺里面。啊，从我第4期，他上坡就是喘气。哦，离多远的平时唰一喘，那个气可大了。哦，一动它就喘，一动就喘。现在好多了，好多了。是，你看干活一点问题都没有啊。哦。老张从来没有想过自己得的是哮喘，回想自己的姥爷和哥哥也有这种病。我那个上那个啥，就是我那个哥有。陪我。你姥爷，你哥哥。哎呀，反正喘的时候咳嗽上不登气。干8点以后就不黑对了。老张他生活在这种太行山区，非常寒冷，而他这个病呢，也是到了冬天呢会容易加重。老张他的生活的那个年代呢，也是生活比较艰苦的年代，我们也是吃不饱，也穿不暖，热量可能也相对不足，地理环境呢也比较寒冷，所以老张那个病的特点。就是符合中医说的这个寒气犯肺，同时呢饮食呢又相对的这个热量不足，导致一个脾胃偏虚，就是一个肺脾气虚的这样一个体质。看到老张得的这个病，让边医生不由得想起他1年前治过的一个青海的病人，跟老张的情况也有相似之处。之前我们见到了一个青海来的这个看咳嗽的这个病人呢，他这个病人非常有意思，他们家里是祖孙3代。从他的爷爷到他的父亲，然后最后呢到他孩子，这3代人都爱咳嗽，而且呢这个咳嗽的特点呢也都很接近，都是在冬天的时候呢咳嗽比较多而且基本一咳嗽一个冬天。那么其实对于这种人来讲的话，他这就是和这种遗传体质相关的这样一种疾病。
他们这个得病的特点呢和寒有关系。本身呢先天禀赋呢，我们说肾阳就不足，后天呢，他们家里看那饮食特点啊，都爱吃水果，而且大量的吃水果啊，尤其是什么瓜果呀，在西北产的比较多嘛，他们非常爱吃这种瓜类的水果，啊，这其实就和我们说的这个形寒饮冷伤肺气有关系。那些年，老张每天早上一起来就咳嗽，还喘。每次发作的时候，嗓子里就像拉风箱一样。在边医生看来，老张的这个哮喘虽然是肺气亏虚，但脾胃虚寒才是主因。而且老张的哮喘因为长期的反复发作，还让他的肾气也造成了亏虚。比如说我们久咳的病人，咳的时间越长，我们说久咳容易伤肾。我见到过一个比较严重的一个老太太呀，她咳嗽到什么程度呀？她说她一天之中啊，这个卫生护垫要换好多个。用她自己的话说，我感觉像一个小姑娘一样，这个在生理期一样，怎么要用那么多护垫？一天就要用1包这种护垫才能够正常的出门，用了很多，所以说给她生活带来很多困扰。所以对于这种人来讲的话，我们就要用一些补肾气的药，才能给她的咳嗽呀彻底的收住。我们的人呢是个整体嘛。那么尤其是相关的2个脏腑呢，就是比如肺和肾关系也是很密切的。我们说这个肺和肾什么关系呢？就像一个大树，我们的肺呢是树冠，肾呢是树根，它俩在这个我们人体这个水液代谢上是相关的。我们说森林嘛，有净化空气，有这个增加空气中水分的作用嘛。我们到了森林里比较湿润，原因就因为我们这个树叶啊有往上蒸腾水液的这个功能，所以肺脏呢也是有这个作用。它把这个树根所输送上来的水分呢，给它蒸发到空气当中去，啊，就这样使我们这个森林这个环境呢变得比较湿润。在老张看来，就是这野党参泡酒治好了自己的哮喘。怕边医生不相信，他又把自己刚刚泡上的党参酒拿给边医生看。边医生仔细的观察，发现老张用的党参完全是野生的，有20多公分长。党参身上的横纹非常明显，这在普通的中药房里是根本见不到的，而且酒也是当地的高度白酒。经过一段时间的浸泡后，党参有些略微的发黄，有标志性的狮子头在浸泡时也被去掉了。难道就是这样的野党参泡高度白酒，就能治好了老张的哮喘吗？一次偶然的感冒，竟然让他咳嗽长达半年。咳嗽到什么程度啊？咳嗽到窒息的那种程度了。啊，他脾比胃的功能要弱一点，吃得进来，运化不开。常年从事呼吸道疾病研究的广安门医院的边永军主任认为，现代人大多数的咳嗽都与脾胃虚寒有关。中华医药邀请您关注5脏6腑皆可治咳。老杨和老张，一个咳了半年，一个咳了18年，这都和他们的脾胃虚寒有关。所以说，在边永军主任看来，要想治好他俩的咳嗽，调理脾胃是关键。脾胃调理好了，肺的功能自然就增强了。中医五行当中，脾胃属土，肺属金，土呢是能够生金，所以啊，中医把这种治疗方法叫做培土生金法。边永军医生在广安门医院治疗咳嗽、哮喘、慢阻肺20多年，平时没少用到党参，但对于老张用野党参治好自己的哮喘，还是感到不可思议。他决定和当地的采药人宋建红一起去看一看这位神奇的中药。宋建红大学毕业以后，本来是可以留在大城市的，却毅然地选择回老家种植中药。对于家乡出产的道地药材鹿党参、上党党参，宋建红如数家珍。记得小时候，为了采到好的野党参，宋建红跟着爷爷用脚丈量了这里的每一寸土地，从悬崖峭壁到深谷泥潭，哪一种草药长在哪里，是阳面还是背阴面，宋建红都能说得清清楚楚。12月正是寒冬腊月，
山里已经下起了雪。此时并不是挖党参的最佳季节，但小宋还是决定带着边医生去碰碰运气。哇，山不好爬，还到处都是刺儿啊！哟，这到处都是刺儿。你看这个小的党参还得披荆斩棘呀！突然，宋建红看到了缠绕在枯树枝上的党参藤和党参籽，这说明附近一定有野党参。通常情况下，顺着党参藤就一定会找到党参的根。这就是一个，你瞧瞧，这个党参籽儿，这是党参籽儿。来，什么样的党参籽儿？我看就你说那个六边形哈。来，咱看看，你捏开里面它有这个籽儿啥样子？籽儿，哇，这么小啊！哦，这就是要是那个种植党参，就拿这个做种子。这撒下来的以后，明年就可能就又长出来了。哦，根据经验，宋建红选定了一块区域，表面看上去是一片枯枝烂叶，可用手一扒开，却是一层厚厚的黑土。仔细看，土上面有一些星星点点的白色乳汁，这预示着土下面一定有野党参。清代遗书《植物名实图考》上记载，党参野生者根有白枝。哟，断了！哎呦，真可惜。这是边医生第一次见到刚刚挖出来的鲜的野党参。剪去党参头，立刻有白汁流出来，用嘴尝一下，感觉有淡淡的甜味儿，有股微微的那股草腥味儿啊。但是这草腥味儿这边你要细品，有股那种回甘。哎，我们说这个甘能补气嘛，应该和这是有关的。我们说这个粘稠有什么特点呢？粘稠啊，你看就像浆糊一样，它有这收敛的功效。咱们这个容易身体气虚了，这个气要往外耗散了，我们的津液不足了，津液要有流失了，就像浆糊一样给你粘住，给你收敛住，所以这样我们的气机呢就能给你保存下来，让它慢慢再生长起来。中医把植物的根茎分成两个部分，与地上生长部分相连接的，可以引导人体的气血向上运行；向下生长的这部分根，可以让人体的气血向下运行。我们营养物质的往起收啊，所以这个收藏的营养物质精华都在根儿上，头呢是往外散的，哎，那么这一散一收，它俩的功效就是两个方向。比如最典型的是人参，人参的芦头是怎么吃了以后，它不是补元气的，人参芦头是催吐的。我们吃了人参的芦头以后，哗哗的人会吐，一吐以后怎么办？你体内的邪气出来了，但是正气也消耗了。但这个党参跟这个人参呢很接近。它这芦头呢，就因为它这个往上生发的特点，往上窜的特点，所以说它的这个特点和这个党参的这个身子呀是两个方向，身子是补的，头是散的，是耗气的、散气的。对，所以说我们为什么吃人参、吃党参这芦头要去掉呢？其实原因就在这儿。经过再次的查找，宋建红判断，旁边一定还有一棵更大的野党参。这个它费点小心翼翼的。有个人给我提着点，别断了。这个参太大了，就有点像挖人参似的，得拿几根绳子给它拴住。这个石头我刚才敲了，敲不动，敲不动哈。这有，哎呀，太可惜了。这是人叉的一个位置。这时候一定得小心翼翼可来啊。对，不小心说这嘎巴断了，白费了，前功尽弃了。哎，出来了，没断。没断，没断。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来，哎，不是，左边一个，左边还有一个，拔不动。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！我没拔，我没拔。你扶着点，感觉它有力度嘛，所以一人没法拔它。没事，别着急啊！你让大石头缝钻进去了，你得把这大石头撬下来。不用，不用啊。底下是软的。哦。经过小心翼翼的采挖，宋建红终于取出这根长60多厘米的野党参。只见它头部有很多小芽，像个狮子头，身上还有很多的小疙瘩，是根难得的野生鹿党参。从这野党参的外形看，我们也就不难理解，为何老张能用它泡酒，治好自己多年的哮喘。
那么，当地人是怎么用党参来养生和治病的呢？米制法就是其中一种。所谓米制法，就是用山西当地的小米和党参一起炒，用来治疗脾胃虚弱。那么，古书上记载的米炒党参是怎么做的呢？先把小米倒入锅内翻炒，等冒了烟以后，立刻把切好的党参片倒进去，然后再反复的翻炒。这个时候，你会发现翻炒后的小米开始慢慢变白，而党参却渐渐发黄。再翻炒一小会儿，米炒党参就能出锅了。这个过程一定要快，然后把一些焦糊的小米挑出来过筛。嚯，能闻到浓浓的这个米香味儿啊！一过筛，把这水子加。哦，这焦了的米，焦糊的，色焦是入心的，尝尝这味道怎么样啊？刚炒出来它是有点发软，时间晾冷了，它就有点焦了。哦，就脆了哈。很香哎。其实刚炒出来效果是最好吃啊，甘香，味甜，所以有芳香醒脾的这个特点。很香，有这个浓浓的米香味儿。那么米炒党参，普通人能不能吃呢？应该说它更适合老人和小孩儿，因为老人和小孩儿脾胃都偏弱嘛。你看老人也是容易出现这种消化不良的呀、胃口差的这种人多。这个用小米一炒之后呢，它特别有补益脾胃的作用，就增强了，很适合。米炒党参呢，它经过了这个小米炒之后呢，使它这种润性啊，就减少了，而补气的这个力量呢就强了，就换句话说呢，更容易燥了。那么小米呢是色黄入脾的，所以说呢，经过小米炒过的党参呢，它这种健脾的功能呢就会更强了，健脾化湿或者健脾燥湿的功能就更强了。除了米制法，当地还流传着另外一种党参的炮制方法，就是用党参和蜂蜜一起熬制成的党参糕。制作党参糕要有3个必备条件：首先，熬制党参的水必须是采用当地的山泉水，铜锅是必备的容器。最后，就是要用纯正的野生蜂蜜来熬制，这样熬出的党参糕才可以起到滋阴补气、调理脾胃的作用。如今，在山西平顺，野生鹿党参已经越来越少，极其珍贵，因此，当地老百姓都是用人工种植党参来治疗疾病和养生。编主任在宋建恒的家里也看到了正在晾晒的党参，这些党参看上去略微小一些，但凤尾菊花心的标志仍十分明显。让编主任感到神奇的是，这位生长在1600米到1800米海拔的本草，在采挖后还必须要经过人手的搓捋，形成树纹以后才能使用，这就是中药的灵性。其实啊，我们很多人的咳嗽都是因为脾胃的问题而造成的，也叫脾胃咳。但是实际上呢，在中医看来，5脏6腑都是可以引起咳嗽。比如说，心脏不好的人咳嗽叫心咳，心咳的特点是白天好一点，晚上容易阵发性的咳嗽。而肺咳呢，是一躺下来就咳，坐起来就好。所以说啊，在辨别咳嗽的时候，不能只考虑到肺，还要结合咳嗽的症状来看。因为从中医的角度来讲，5脏6腑的问题都是可以引起咳嗽的。我们都说这个咳嗽主要问题在肺啊，是由其他脏腑呢功能失调所影响到肺的。我之前呢看到过一个病人啊，他是一个60多岁的一个老先生，他平时以前呢有高血压，有这个冠心病。那么他因为这个病的时间比较长以后呢，他的心功能不太好。那心功能不好呢，我们主要表现呢就是一活动呢气短，上不来气儿啊，或者说有时候他会觉得心慌。但是呢有一次啊，他咳嗽犯得比较厉害。他的这咳嗽有啥特点呢？他来跟我说啊，他这咳嗽一到了晚上，睡着觉就咳嗽醒了，
给人乍一感觉有点像咳嗽变性哮喘那个感觉似的，但是呢，它并没有任何过敏的这种表现，也没有说有过敏性鼻炎呐，也没有容易过敏的这种体质，它就是有这个冠心病和高血压。那么睡觉睡到半道就咳嗽醒了。那我看这老先生也是，他也有怕冷啊、怕凉的这个表现，他的这个咳嗽呢，我们经过检查这个超声心动图啊，发现他的心功能是弱的，这就是一个典型的由心衰所引起来的咳嗽。中医认为，形寒冷饮则伤肺，对于体质虚弱或者容易咳嗽的人来讲，饮食上就更要注意了。我见到的那个老太太就是这样一个情况，她来跟我说，她说我这咳嗽呀，咳嗽都快2月了，哎，我这是试尽了各种药了，偏方我吃了好几个，她说那个川贝正梨我几乎天天吃。我说那你咳嗽是什么情况？你什么有痰没痰呢？我有痰，痰多。我说什么痰？细白痰，一口接一口的。我说你一口接一口的细白痰，你要吃川贝正梨，那你肯定是越吃越厉害呀。那怎么会呢？这川贝正梨不是止咳嗽的吗？怎么会越吃越厉害呢？我说这川贝正梨啊，它是润肺滋阴的。你干咳没有痰，或者说你咳嗽的时候呀，觉得这个嗓子比较干，哎，这种情况下的话，我们用这种润肺啊、滋阴的，把你这种不足的津液给你补起来，你这个肺的津液呢达到平衡了，它咳嗽就止住了。而对你呢正好相反啊，你体内是痰湿多了，你肺要把这种痰湿排出来，这边排着痰湿，你那边还滋着阴，你这不等于是越吃越厉害吗？如今因为饮食不合理导致的咳嗽并不少见，为此编主任总结了一个可以通过调理脾胃防止咳嗽的食疗方，尤其适合那些体质虚弱容易咳嗽的人。做这道食疗方需要准备大米、小米、大枣、党参和枸杞。先是用凉水做锅，然后将大米、小米洗净倒入锅内。因为小米色黄入脾，可以补益脾胃；大米是洁白的，入肺经。两种米在一起，可以脾肺同补。然后再把泡发好的党参一块倒进去。你看这个党参泡发完之后呢，这个皱褶啊基本展开了就可以了。这个需要的时间呢，大概是半个小时左右。一般来说呀，我们放2颗大枣呢，可能就足够了。最后放枸杞，食材放进去以后，搅拌一下就可以大火煮了。等到滚开以后，再用小火慢煮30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一碗浓香米香的党参粥就熬好了。党参作为药食同源的补气良药，不但可以提升我们的肺气，还可以治疗脾胃虚寒引起的咳嗽。那么面对咳嗽，我们在饮食上什么是可以吃，什么是不能吃的呢？比如说感冒后的咳嗽啊，说是比如说这个人啊，我刚得完感冒，感冒一好了，这2天开始咳嗽了，那这个时候说明什么呀？说明我的病邪还比较浅，还没有入得很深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适当的吃一点往外表散的这种食物，比如说像叶类的蔬菜啊，比如说大白菜呀，或者像我们吃这个青菜呀，这种菜，因为它属于叶类嘛，它是有一个往外散的这种功效。葱姜蒜呢，对于这种寒湿型的咳嗽是适合吃的，尤其像我们吐细白痰，你的越是细白痰，越是着凉就咳嗽的人，越适合吃点姜。啊，这个姜呢，也可以就是炒菜的时候多放一点，也可以呢把它吃点姜片糖，或者说呢平时做点这个醋泡姜。那么对海鲜来讲，我们要分几种情况。海鲜里面呢，比如说像虾类的这个食物啊，虾呢它属于发物，不管对寒型热型的咳嗽，其实在你咳得彻底好之前都不适合吃，因为它容易把你的老病根啊再给你诱发出来。而其他的海鲜啊，我们像分2大类，一类呢就是我们说的贝壳类的食材，啊，这种贝壳类的食材呢，像牡蛎啊、鲍鱼啊，它属于偏寒性的。这种偏寒性的这种海鲜呢，这种贝壳类的食物呢，对这种痰湿性的病人就不适合啊。比如说你有细白痰的、舌苔白腻的，就不适合吃这类的海鲜，这种贝壳类的食物。像这种有鳞的鱼是可以适当的吃一些的，啊，比如像我们这种说的什么三文鱼啊，或者说什么黄鱼啊，有鳞的鱼会好一点。但是像没有鳞的鱼，像带鱼，它和虾一样，
也属于发物啊。那不管你是哪种类型的咳嗽，彻底好之前呢，最好还是少吃。在中医看来，人是一个有机的整体，五脏六腑互相关联、互相影响。咳虽然是肺的主要原因，但从整体来看，又与我们的五脏六腑密切相关。就好像我们节目当中看到的那些咳嗽病人，有脾胃虚寒引起的咳嗽，也有心、肝、肾引起的咳嗽。因此啊，在治疗的时候一定要找到病因，辨证治疗。切记不要见咳止咳，见咳治肺。好，感谢您收看这一期的中华医药节目，下期节目同一时间我们再会。